黄鼠狼闯下大祸了，他们总是肆无忌惮地跑进鸡舍偷鸡，只要被他逮住的老母鸡就没有能逃走的。他趁着夜色掩护，轻轻松松打包走了一只刚会下蛋的老母鸡。嚣张的黄鼠狼简直嚣张至极，他甚至大白天的来偷鸡。老母鸡紧张地观察着黄鼠狼的一举一动。当黄鼠狼扑向老母鸡，老母鸡被吓得四处乱窜。可遇到黄鼠狼，它已经无路可逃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被按在地上的老母鸡毫无反抗之力，甚至连小兔子它都不放过。小兔子看到黄鼠狼想逃，却一切为时已晚，它的结局已经注定。黄鼠狼不仅偷鸡，还偷老母鸡刚下的蛋，它将鸡蛋全部抱走，用不了几分钟就将鸡蛋吃得干干净净。忍无可忍的禽农无需再忍，他们放了一群猫来教训黄鼠狼。见到猫，黄鼠狼躲在洞里瑟瑟发抖。可晚上黄鼠狼还是来偷吃了，殊不知他已经大难临头。胆大包天的黄鼠狼缓缓朝大猫靠近，试图像捉鸡一样将大猫拿下，不曾想最后自己却被大猫拿下了。